咱要开张信王，咱信达陈叔大好日子哦！啊，咱今年多轮得着咱细林的，今仔嘛还特别感谢着咱的主人哦，咱的主人，咱的董事长，我们林庆明林董事长，以及我们卓爱莲协特力，暗时啊特别举办咱这平安午餐，和咱好朋友大家来吃平安餐。即摆时间就咱好朋友请酒甲倒酒，来一点可爱的掌声。咱讲歌声拍这么水，和咱好朋友大家当厝趁钱，敢若趁水。歌声拍愈大声，应该来赞助咱暗时啊闹热的气氛。当然，还要来现场好朋友讲一声哦，明天还是我们的元宵佳节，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！来新的一年，就咱现场咱四好朋友，大家拢当愈来愈好，愈来愈旺。那我们今天所有的好朋友，大家共聚一堂。新马布袋店，我们代表我们南社董事林婉，马爱聚完了，今仔咱的主人家会当我设计厂，我和林萌在店用我富贵万万年。那我们今天晚上特别去办咱平安午餐，好朋友大家爱尽量吃，尽量点，和咱好朋友大家共存，赚愈多，存愈多。尤其在我们灯光美、气氛佳，今天特别挑选在我们海燕餐厅。真的是冷气有够凉爽的嘞吼，所以呢，很提供名义的大家今天晚间哦，让客家料理可以尽情的来享用。啊，咱到这个烧酒饮料一碗汤甲讲袂够，希望大家买细意吼，大家尽量柠檬大底，我来好比你后村愈坐愈坐机会。今晚时间，大家在咱两点钟的时间哦，用餐哦。饮烧酒的当中，今仔舞台顶除了安排两位四姑娘唱歌两歌以外，啊，咱现场好朋友，如果有想要唱歌的好朋友，万免客气，会当找阮的音控师来点歌报名。人讲独乐乐不如众乐乐，大家一起来同乐吼。啊，咱斗阵哦，两日大家吃差不多一两分饱。啊，无吃啊，未饮烧酒，想要唱歌两歌。我依然非常非常欢迎咱好朋友，大家来舞台顶做伙来斗闹嘞、斗相听。啊，即摆大家听无闲当中，舞台顶赶快安排到一首好听的《星星微微》，来看大家用餐的话。思念思念你，我的天，你来爱我。
小酒，我看见拢无啉烧酒。